我们这一个场景到了一个重训的训练中心，那这一个场，我们这一个场景到了一个，我们这一个场景到了一个重训的训练中心，那我觉得非常厉害，是我们自己打我们自己的灯光，所以我们在我们的。那我们这一个场景到了一个重训的训练中心，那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有氛围，就是有那种